香菜多了吃不完啊，这样保存放半年都不会坏。大家好，我是巧娘。举手之劳种的小菜就吃不完。前段日子我说香菜自由，现在自由岛开花了，没办法，只能一下子采下来。香菜下大雨的时候还是很贵的，所以我们怎么能保存很长时间呢？清洗干净，切得越细越好。其实我常在想，我们现在真幸福，有了冰箱这个东西。以前奶奶他们没有冰箱，只能这样。下大雪的时候放在外面，以冷冻的方式保持到过年，来客人的时候就可以使用。但是，一过了正月15，吃不完，这些菜一退冰就坏了。我常常在想，我们现在生长在这个年代多幸福。有了冰箱，我们会吃到很多的食物。但是这些香菜在切之前，一定要控干水分，也就是凉透了，没有水滴的状况下，切细装在瓶子里面，拧紧盖子，放半年都不会坏掉。我平常都是这样保存香菜，因为香菜的用途很广泛。好了，都装干净了，这么多装了2瓶，但是不要装得太满，如果装得很紧很满，往外倒的时候就比较麻烦。看就是这样，基本上上面还剩了1/5，就可以这样，有一点点的空间，这样就可以放冰箱去冷冻了。早晨起来，北方人都是在家里做饭，吃面吃馄饨啊。我今天早上煮的是荠菜馄饨，吃馄饨是最方便最简单的早餐。我常常说，有出去买的时间，自己在家里做，分分钟就做好。在我们台湾出去买早餐，常常会排队不止10分钟，所以像做好个馄饨馅，早上起来1-2分钟就包完。这是冰了1个晚上的香菜，打开给大家看看，看。所以我说不要装得太满，这样摇一下就可以倒出。如果装得太满，没有空间，往外倒出的时候就比较麻烦。好了，不要倒这么多了，够了。台风季节香菜还是很贵的，所以我都会用这种方法来保存香菜。这样做早餐、煎蛋、吃面都可以加上一点香菜，就是很方便。我不知道你们家都吃什么样的早餐。我从小到大的早晨就是面条、馄饨，因为北方的早晨很冷，早上都有吃的暖暖的。锅开了，加上1颗蛋，把香菜加下去，这样的早餐，不知道您是否可满意？加上一点点的盐，加上一点点昨天做的五香粉，搅拌一下，再加上一点点的香油，这样的早餐就做出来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加上香油搅拌一下就可以关火了。香菜和香油碰撞出的香味，就是这个早餐馄饨的灵魂。做馄饨一定要有香菜，香菜应该是素食的吧？我又不知道了。我从小到大特别喜欢吃香菜和芹菜调味。看到这里，大家明白为什么我说这样保存香菜可以长达半年，但是要放在冰箱的冷冻，出来不要解冻。做排骨汤、做馄饨汤，直接撒在上面就好，跟现切的一样。好了，这就是香菜保存的方法，希望对您有帮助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